今天给它取全上哈。小苹果过来。耶，稍微拍。嘿嘿嘿，站住！小苹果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！小豆豆，不要动！耶，解放了他们！哎呀！哎呦呦呦呦！豆豆跑出来嘞！咋了，豆豆？那个小死豆豆，跑嘞，还下雨嘞，关键是。那他关了了，真的好吗？拿点东西给他们吃，过来。快点嘛！给点吃的啊！豆豆把我鳄鱼鳄鱼喊的，豆豆进来，豆豆，豆豆进来，快点，豆豆进来，小豆豆，进去，咦，他不进来，小豆豆，快喊他对飞，小豆豆来，他害到我的鸭子嘞，你吓到我的鸭子了，你知道不？小乌龟他气都不气了，看，对，小北，小白。豆豆好能抢哦！小白，小白，我拿给他吃，他自己跑的。小白好笨哦，我觉得。小白，小白，摸到哪个？摸到他们抢他的，抢小白的。小白太笨了，我觉得。小白太蠢了，你看嘛，都找小苹果抢。小白，豆豆，鱼，你看鱼，来，再再放。哎呦，我好搞笑哦！我今天才发现他跳那么高，难怪他那么高才出去的了。小豆豆。来，好，哎呦，小贝来，小贝嘛，拿个给小贝。他不是小贝，小白。哎，小白憨得很，我觉得太蠢了。那你拿个喂他。笨得很，小白，快点，你看他哪哈不吃，他是不跟他们抢，晓得不？他不吃，你看把他拽。你老是他不要玩，不要就算了，你个哈儿，你咋那么哈呀，你个狗，蠢狗。哎呀，我觉得来咱俩豆豆跳点好，我看看呢，太好笑了，我觉得。你们说豆豆他的毛毛长起来好看的哈？嗯。来，再让他跳个舞看。嗯嘛。太好耍了，我觉得豆豆。他跳的好高哦，我今天才发现。小豆豆。小豆豆。小豆豆，喂，他居然吃到嘞！豆豆真的真好耍，豆豆。哎，我们那个小贝子，小贝也是，他不跟他们抢东西。是啊，又听话又笨，我觉得。小贝，过来。我把果冻给它全部装在那里面，免得耗子来吃。豆豆，豆豆，你莫凶，它跳得高哎，它还。
豆豆。小苹果。咦，豆豆好护食哦，他没火了得很。旺仔小馒头。小苹果那个毛好看一些的哈。还好给他吃。小白菜是太笨了，哎呀，我跟他们，我跟你们这儿来。